门诊上经常遇到这样的患者啊，说自己的咳嗽反复总是不好，不只是咳，还有痰黏腻、口黏，头发呢也爱出油，而且呢总是觉得非常的疲劳，不愿意动，胃口也不好，吃饭不香，不知道什么叫做饥饿，稍微吃一点就会觉得胃脘部胀满不适，并且呢还不爱吃油腻的食物。这个时候呢，让他伸开舌头，会看到这种白白的厚腻的舌苔，舌体呢也是一个胖大的边有齿痕的这种形状。常常说啊，嗓子啊有异物感，天天呢咳痰，痰黏腻不容易出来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一旦是在季节交替的时候，咳嗽一发作就没完没了。那么这种体质呢，我们中医认为它是一个脾虚痰多的这种情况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中医讲的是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那么，如果脾的运化功能失调之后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体内津液的代谢就会出现了问题，津液不归正化，在我们体内就会凝聚成痰。这个痰呢，一般就会储存在我们的肺里。如果遇到一些冷空气的刺激，那么就会影响到我们肺的宣发。如果肺的宣发速降出现了问题，那么在临床当中，病人呢就会咳嗽、咳痰控制不住。那这种治疗呢，我们经常呢会培土生金法。什么叫培土生金呢？就是呢，我们的土属于脾，我们的金属于肺。我们呢就是要把我们这个脾的运化功能给强健起来，这样子呢就会帮助我们的肺的宣发能力增强，最终呢达到这种标本兼治的功效。